其实很多东西是我们没有听过的，但是你把它做出来以后，人家会相信你，那你就成功了。大家好，我是电影录音师杜笃之。当我想要听一个声音的时候，其实比较习惯把眼睛闭起来，因为是这样子啊。我们如果眼睛看到的时候，我们会把很多听到的东西当成理所当然，它应该就会发生，所以我们容易忽略它。但是当你把眼睛闭起来以后，你想想看，你现在所有听到的声音，你有多的时间去想它是什么，它在哪里。如果说比方我现在看到一个树在摇动，那我看到的时候跟我听到的，我觉得那个摇动的声音本来就是应该在那里的，它是一个本来就应该在的。但当我把眼睛闭起来以后呢，我就会听到有树在摇，除了树在摇动，还有一个什么东西在，还有一个什么东西，我们就会去分析，我们比较容易专注在听觉上面这样。电影录音师需要什么条件呢？就是需要很会观察我们的生活，他要有很多生活经验啊。这生活经验包括他对这些声音产生的这些物理现象的这些认知啊。那比方说，我们今天要表现一个场景的安静，那其实不是把声音拿掉，那个我们听不出那个安静，安静是用听的，你可以听出来很安静。所以你要找一个理由做一个什么声音，让人家听起来这边非常的安静。我可能放一个什么声音，小小声的，然后被你听到，你就可以判断说这边很安静。所以这东西不是真正很吵的时候，我要放很大的声音给你；很安静的时候，我把声音通通拿掉。其实不是的，它的逻辑其实很多时候是来自于生活经验跟我们要判断那个所谓的跟观众的共鸣点。那这个共鸣其实某方面是累积出来很多符号，比方说我在《血观音》里面，我要描写这一家人很有文化气息，然后我会在他们家里面放一个南管的音乐，也就是说，这一家人怎么平常会听这种我们很少听到的东西，表示它是一个符号这样。你可以想象，你可以天马行空的想，但是其实它还是有一个范围。像我们之前做一个蝴蝶的生态纪录片。没有人听过那个蝉破蛹的声音，但是当你的特写大到很特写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做出那个蛹破掉的声音。但是那些声音是什么呢？那质感是什么呢？那我们自己可以决定的。那我们可以决定那个看起来很薄，那我们用什么声音做出那个很薄，然后它的表情是那个东西破掉或裂开的声音。这些东西都是有一个范围，但是你如果做出来，然后跟画面的动作 match， 大家会相信那个就是它的声音。那有一些情感的东西也是可以用声音来传递这样包括比方说演员回头看。如果我放一个声音，那他的回头看是因为听到那个声音，他回头看。但是如果我没有放声音，他的回头看是他发现有事情，他主动的想要看。这声音都可以造成观影的那个结果、跟表演的结果、跟说故事的方法都会有一些改变的。我应该是念高中的时候，我就很喜欢这些音响这些东西。但是我其实并不知道电影录音原来这么庞大的。刚开始喜欢玩音响，玩到录音室去了。那因为喜欢玩音响，所以我的这些音响的知识就很丰富，因为吸取很多这些知识。然后进了这个行业以后，因为有这些知识的辅助，所以就很容易被发现，这个人好像这方面的知识很好，所以他们会喜欢我。我是到了后来新电影浪潮以后台湾很多国外学电影回来的导演，像杨德昌他们几个回来以后，从他们身上又知道了很多关于电影声音的美学上面的事情，或者是更确定我想要做的事情是跟他们是合得来的，才真正
才真正有开始说啊，那我们来做一些电影声音上面的一些改变啊，一些尝试啊，这些。早期从事后配音，然后我们改变那个配音的方式啊，我们改变了音效呈现的方式啊，我们做成了这件事情。但这件事情后来发现我们碰到了瓶颈，我们转变成现场录音，然后又不行了，又不够满足，我们开始做5.1声道，我们开始做7.1声道。我们开始做全景声 Atmos， 我们一直在转变。现在又来了新的时代了 ，AI 的技术进入我们的行业，我们去迎接它，我们去想办法去了解它，然后看它可以帮我们做什么事情，我们怎么样改变我们的 workflow 更适合 AI 的时代。我们其实一直在滚动。得到肯定的这件事情，当然是让你好像得到很多安慰，因为之前付出很多代价这样。但是我一直觉得这个是外来的。我的最大的鼓励就是跟我一起工作的那个伙伴，他们认同了这一次的结果，而不是另外一个人来看这次的结果，他觉得很好，他颁一个奖给你。啊，那对我来说比较大的意义是我每一个合作过的伙伴都觉得这次我们东西做得很好，因为只有他知道他原来是什么，后来我们做成了什么，后来我们共同讨论出一个东西是什么，然后我们把它执行出来，然后那个完成度很高，或者是怎么样，只有他知道。当然是一种鼓励啦，但真正鼓励还是那个比较实在的那个比较实际的那个共同工作的那个过程这样子。我每一个阶段我都觉得好像我们做到了我们该做的事情了。我们到现在还在开发新的东西，我们没有办法停下来。